天的整个流程。一开始会先说产业分析，再讲到定位理念，就是再来是营运模式跟执行策略。那营运模式讲的是比较粗浅的概念，那执行策略是比较详细的部分。最后则是预期成果。那首先我们来看看产业分析。休闲农业它有很多的发展面向，那我们选择用民宿产业来作为它的代表，是因为我们觉得民宿产业最能代表休闲农业。另外一个则是因为它的入口网站就是一个民宿休闲网。那民宿的兴起一开始是因为观光区内涌入了过多的游客人潮，然后饭店房间无法负荷，所以民宿产业才会兴起。另外的是留在乡村地区的老夫老妻受到政府的鼓励，然后把他们的住宅转型成为民宿。另外这是民宿的特色。接着我们来看武力分析。那在武力分析当中，跟网络最相关的就是潜在竞争者跟消费者议价力的部分。消费者议价力是因为网络与资讯的发达，所以带动它的议价力提高。然后还有潜在竞争者，是因为它资本额和进入障碍都比较小。那要怎么样建立差异化的经营和在网络上建立它良好口碑，都是非常重要的。接下来我们讲我们定位理念。那在讲定位理念之前呢，先来看看现行网站的缺点。现行的网站它资料过于繁杂，它常常将不同性质的项目同时列在同一个页面上面，造成使用者的困扰。另外就是它景点介绍只局限于少量的文字及图片，那消费者不能真正引起消费者的兴趣。再来是它网站缺乏互动性，这两点是比较重要的。就是缺乏互动性是什么意思呢？是因为它的网站现在只能被动的等待消费者上门，然后浏览过后自己再排列出行程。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是缺乏空间概念，就是说消费者没有办法在浏览这个景点的时候就知道这个景点跟其他景点的相对位置。我们定位理念主要是在统整资讯，因为我们认为没有经过整理的资讯就等于没有资讯，只会使得消耗过多的精力在解决资料上面。那我们的最终目的是要建立一个真正的资料统合平台。再来看看营运模式。这张图显示的是现行网站资讯流动方向。可以看到资讯先从各民宿网站提供给协会，再由协会公布在网站上，消费者是属于接受资讯的一方。但是从前面的缺点可以看出来，其实协会网站并没有真正发挥它的功能。这个营运模式则是我们的目的都达成之后的资料流动方向。可以看到，一开始先由消费者将他的需求告诉协会，再由协会将整理过的资讯交给消费者，然后再由消费者来做一个回馈的动作。那我们再来看执行策略的部分。那我们现在把营运模式搬到执行面来考虑。那首先，我们把我们的执行策略分为3个部分。那第一个部分是由协会网站所扮演的整合资讯功能。那因为我们认为在一趟旅行中最重要的因素应该是景点，而不是一些零碎的小事。所以我们认为协会的角色应该站在帮助消费者整合这些景点资讯。所以我们分为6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地图分区，再来是浏览景点，决定景点自动排程。蜘蛛一把照和线上订房。那再来第2部分主要是由民宿业者的部落格所提供的故事性营销和行事历预约功能。那最后则是和消费者进行双向沟通的 extra service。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前3个步骤。那首先是地图分区。那在这一个部分，我们主要提供给消费者是一个 overview 的概念，也就是说，在消费者他并不了解宜兰的情况下，我们将宜兰分为3大个区域。那消费者可以很方便的选择一个区域开始规划他的行程。那接下来则是浏览景点。那消费者选择任一个区域之后呢，我们利用Ulysses 360度这套软体，那它可以进行一个虚拟的有空间感的画面，而不是让消费者单纯的面对相片。那最后则是决定景点，也就是消费者他可以选择景点之后，他可以回到上一区地图分区模式，或者在这一区继续选择他的景点。好，那接下来在他选择完所有景点之后，就进入了自动排程。那在这里，电脑将会自动依照路线的远近而帮他规划路线，让消费者可以免去过多的时间花在交通上面。而再来则是吃出一把照，在这一步里面，电脑将只会显示消费者路线附近的时速资讯。那这样一来，比如说我们的路线大部分集中在宜兰县的大同区，那我们的时速资讯也只会显示宜兰的大同区的时速资讯。那这样消费者就可以先过滤掉很多众多的民宿跟时速资讯。那最后则是线上订房。也就是消费者在规划完行程之后，他并不用急着去玩，他可以透过网络 ATM 或者是转账服务来取得类似点数或住宿证明。那这一步我们将配合下一步的行事预约功能。那以上6步主要是我们协会网站所提供整合资讯的一个服务。那接下来就是那个
民宿业者所提供的网络行销功能。那这里我们主要提供故事性营销是配合上述的吃住一把照，也就是在使用者他知道他可以去哪几家民宿之后，他可以被连接到网站。那网站的主人利用一些故事性或者是生活的记忆来达到感性行销目的。那再来就是形式预约功能，那这一步主要是配合上述的第6步线上订房。那我们利用现行的 Google 日历，让民宿主人可以将他的住房资讯公布在网络上面。那使用者可以自行上网去观看，也可以在上面进行划位动作。那最后则是 Extra Service。那在这一步，我们将开放协会的部落格，让大家成为共同作者，可以在上面发表文章。因为在网络世界中，别人的留言往往比专家的意见来得更为有影响力。那别人怎么玩这里，我们会提供像亚马逊一样，比如你在同一个区域里面，别人大部分怎么玩，那让消费者进行一个比较心理，这样他们会更想就是参与这个活动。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实作的部分。在这一步里面，我们先将宜兰分为了3个区域。那我们的使用者他选择了左下角这个粉红色的区域之后呢，他开始浏览景点。那最后他选择了2个景点，他回到了上一区绿色这个区块。那他又加入了1个景点之后，又进入了自动排程。那在自动排程里面，电脑会将景点的远近按照路线来排列，并提供车程资讯，还有饮食及民宿的资讯。而以上这些就是我们执行策略所做的模拟的情境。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预期效果的部分。预期成果及下一部分，因为网站营运的目的并非盈利，所以我们将焦点放在网络的浏览人数，利用网站本身的创新规划，提升使用者间的互动性。另一方面，我们也着重在提升网络所提供的资讯有用性，能够让使用者确实获得所需资讯。民宿的消费者中大多来自网络搜寻的结果，而消费者中又以年轻族群占了大多数的部分。所以以下我们将从网络市占与年轻族群切入来进行分析。这是3大宜兰旅游网站依据网站浏览人数划分出的网络市占率。我们看出宜兰民宿休闲旅游网约有22%的网络市占。这个计算所得结果为该网站之改善所预估至少提升民宿住宿达到11255人。上面的计算为那个预估该网站至少达成的网络资讯使用率。现在我们来看看年度实际消费情形，可得出在民宿的年轻族群的住宿者中，约有8684人是透过浏览过此网站而来消费住宿的。综合上面的推算，可知2007年约有11255人是浏览过此网站，但却只有8684人是有真正消费住宿的，而这中间的差距2571人，便是我们所要开发的潜在消费者人数。总预期的网络资讯使用成长人数为2571人，但这并不包含其他网络行销所带来的效益。非量化效益部分，也就是此次网站营运规划我们所着重的提升部分。协会与使用者之间资讯能够互相流通，协会便能实际掌握使用者的消费偏好与需求，及时针对缺点进行改善。使用者与网站之间资讯互相流通，使用者间在带动更多的使用者，提高民宿的曝光机会，也同时达成协会架设网站所要提供资讯的实质内容。3. 借由网络行销带动宜兰观光更多的人潮，行销宜兰，同时也提升民宿的住房率，让民宿不再是有的一味难求，而有的则是乏人问津。网络行销已成为一种趋势，但要如何提升网络经营者与使用者之间的互动与交流，互相提供与获得资讯，让双方的使用效益都得到提升，是目前值得注意的发展方向。那今天的简报说明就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那同学，等下老师会有问题请教你们。